小朋友们好，很高兴又要拆奇趣蛋啦。上面的是谁呀？他是佩奇的弟弟乔治哦。可爱的乔治是一只小猪。包好吃的煮鸡饼干，金刷玩具，这是一只动物，看起来像是狮子。尾巴，有四条腿，哇，非常威风，非常凶猛的狮子哦。这个上面是弗雷迪，知道它是什么动物吗？它是一只狐狸，可爱的小狐狸，狐狸弗雷迪。一包吃的，打开尝一尝，小熊煮心饼干。嗯，很好吃，里面有夹心，草莓味的，香香甜甜。一枚戒指，黄色的花朵戒指。戴在手上试一试，哦，这个手指太粗了，戴在小拇手指上。嗯，很漂亮呢，哼，很不错哦，好玩又实用。这个也是小猪乔治，神奇的蛋壳还能印出很多颜色，这个也是戒指，蓝色的小花戒指。看小朋友们喜欢哪一个呢？我们都戴在手指上面试一试。哪一个漂亮啊？真好看。小朋友们，我们今天就玩到这里了。喜欢记得点赞订阅哦。拜拜。